第65章掀桌子。叶志辉新官上任3把火，对博越公司做出的最大改变是每家分公司增加行政总监的职位，商务总监和行政总监一起来管理公司。原则上是商务总监管业务，管前台，行政总监管后台，管客服。这种制度相当于部队里面军事主官和政委的配置。深圳公司的首任行政总监陈振华正式到任了，我和高燕一起去接他。我们3个人找了一个地方坐下来谈事情，沟通不太顺畅。第一个不顺畅是陈振华是广东本地人，普通话实在是太普通，听他讲话很难受，有一种要打他的冲动。第二个不顺畅就是他不支持我和高燕2人制定的产品思路，也不同意公司新员工统一培训的制度。理由很简单，那就是总公司那边没有这个制度。产品方面，全国分公司都是一致的，没有理由深圳公司搞新产品出来，万一产品有问题，深圳公司能负责任。另外，培训制度方面，以前没有公司统一培训的安排，都是各部门单独培训新员工。总之一句话，一切要按规定。高燕也是个急性子，当场有点炸，还好我表现冷静，把他劝住了。我送陈振华离开的时候跟他讲，陈总，您刚来不了解情况，我跟您讲，什么人都能得罪，千万不要得罪女人。您刚上任，对他心怀警惕没有错，但是深圳公司目前这个情况，相当于被抛弃的孤儿，咱们几个人如果再不能一条心，那真分分钟完蛋。陈振华没说话，但是我觉得他应该有些触动。说句实在话，我很想直接给马从敬打电话，问他给深圳安排的行政总监是个什么玩意儿。我回去找高燕的时候，他的气性还没消。我说高总，你明天直接给马从敬打报告不就行了吗？这个时候置气没必要。高燕说，喝酒去，然后啤酒就安排上了。这个时候他的压力很大，我的压力相对来说要小很多，毕竟八部现在实力不弱，就算我这边有扩充部门，培养销工的任务，有底子在我就不虚。但是高燕不同啊，深圳公司是8个部门的架子，现在6个部门是空的，上面不派一兵一卒过来，他怎么才能把公司搞起来呢？喝了2瓶啤酒之后，我感觉高燕有点微醺了，便问高总，我有一点没有搞明白，当初你一部那么厉害，怎么这些人都跟周光华走了，一个像样的都没留下？其他的人我也不熟，我就说孙红英为什么走？高燕嘿嘿一笑，道：孙红英喜欢温小兵啊！我有些吃惊，因为我听到的版本是他们2人之前一直有矛盾，原来并不是如此，难怪我跟温小兵斗了2个月，孙红英突然跳出来恶心我，原来是这个原因。我又问，那温小兵为什么走？你当初就没挽留吗？高燕道，之前早就有猎头公司联系他，人往高处走有什么奇怪的？我不好再问。高燕喝了一杯啤酒，道，其实小温要挽留的话是可以留的，但是这里面原因也比较复杂。我瞟了一眼高燕，感觉她的神色颇为古怪，我一下顿悟，我明白了，温小兵应该是比较喜欢高燕。我道，高总，领导长得漂亮了确实不太好，总招下属惦记，是不是？高燕愣了一下，因为喝了酒，感觉不到她的脸红，但是明显感觉她很尴尬。你说什么呢？陈斌你真是狗嘴吐不出象牙。我说温小兵离职，估计也是一种试探，如果你真留他，他肯定不会走，只是你偏偏没有挽留，人家也是骑虎难下，是不是？高燕道，背后还是有利益的原因，如今大家都是成年人，谁都会把利益放在最前面考量。一部的这些人走了，但是他们还是认我高燕，我没走并不是别人不要我，老沈给我打过电话，让我去上高中山公司干总监，我不想去。我忽然想调侃他，问他不想去上高，是不是因为他也有感情羁绊？但是这样的问题太暧昧，失去了分寸，甚至可能引火上身，哪里敢问？第2天，罗湖人才市场，事情真的就这么巧合，人才市场把我们的招聘席位和上高的招聘席位放在了面对面的位置，上高那边3个人都是熟人，平江、孙红英和温小兵，而我们这一边就是我和高燕。招聘会刚开始还好，毕竟高燕镇场子，平江几个人都慑于高总的压力，他们还不好发挥。但是等到招聘会进行了一会儿，双方开始抢人的时候，就有点火药味了。我和高燕有策略的，本来就有挑事之心，我们的原计划是中午的时候高燕撤，而我趁着这个机会把孙红英他们的桌子给掀了，直接来一波拉仇恨。但是我灵机一动，改变了策略，我买了2瓶不一样的水，给高燕1瓶，然后我故意又拿错水，把高燕喝过的水拿来喝，让我万万没料到，高燕竟然把我的水又拿去喝。还有一道席位上没人了，我就和高燕窃窃私语，搞得比较亲密。我就发现对面席位上温小兵有点心浮气躁了，他一心浮气躁，整个席位都不怎么安宁。到10点多的样子，人才市场的人不多了，我和高燕统计了一下，今天给了28个面试名额，我说高总你先撤，后面的事情交给我。高燕拿着资料溜了，他人刚走，温小兵就从座位上站起身来，冲着我这边来了。陈斌，博越公司就剩你这么一条软脚虾了，还挣扎什么？
要不你干脆来上高跟着我干，我赏你个小工。温小兵站在我席位面前，故意扯着脖子喊，吸引了很多人注意。我心里乐开了花，心想我想睡觉你就送枕头来了，那还有什么说的？我站起身来，走到对面，一把直接把上高的招聘桌子掀了，哗啦啦。然后孙红英惊慌失措的尖叫惊呼，整个人才市场都被这一幕给惊呆了。